岭南如期会师长安，部分叛党利用科举之机，乔装潜入长安。幸得郑远镖局相助，配合兄长与冷月，吸引住宦党的注意。我等方能按照计划秘密返京，希望能成功阻止他们的阴谋。当年萧兄前往剑南节度使军营，究竟所谓何事？想必您是知道的吧？不但我知道了，孩子们都知道了。公主，当年在长安城中，与您怀的孩子月份相当，又有种种情由，使您不得不瞒下他的身世，暗中收养的孩子，我想可能就是陈英夫人腹中的孩子吧。秦鸾暗中寻回旧人，要拿孩子做文章。公主，您只有把实情全部都告诉我，我才能够想法子帮孩子们度过这一劫。否则的话，恐怕就什么都来不及了。公主，你家夫人呢？我家夫人因服了催产药，诞下公子之后就血流不止，已经随我家老爷去了。公主，夫人临终前有话让我转告您。我家老爷回京述职时，还兴致勃勃念叨着天定之喜，断不会刚回西南就造反，还请公主看在闺中之谊的份上，保住陈家这条血脉。不敢求公主为陈家洗冤，只求公主为公子留一条活路吧。公主。日子何故？芋泥坊邀您收看御赐小五作，王爷喜欢好看的，幸好有它，清洁到位，好看加倍。芋泥坊氨基酸泥浆面膜，雾感亲肤，深层清洁，夏日必备。雀巢八次方邀您观看御赐小五作。老爷，时辰到了，西南没有军报入京。是吗？一点消息都没有吗？没有，您看是否按计划行事？等会儿。哎呦，周将军，车上拉的什么人？哎，昨晚送去城外陪酒的姑娘，这会儿才接回来。有新人吗？有啊，我瞧瞧。瞧瞧。周将军，你还记得奴家吗？奴家可想死你了。记得，
你叫翠香。麻烦让一下啊，我看一下里边的新人。哎呀，笑一个，笑一个，棒！坐好了啊，走。周将军常来啊！多谢姑娘们。景公子客气了。周将军，一切正常。这都拉的什么玩意儿啊？哦，军爷，这些都是送去广泰楼的鲜货，路途遥远，为保货物新鲜，一直用冰块冰着。您刚才也看了，这一路连冰块我们都备着呢。镇远镖局，也做起了生鲜生意。世道艰难，生意难做，难得有老主顾赏饭吃。啊，官爷们守城辛苦，得空喝点酒解解乏。走，多谢军爷。快走。邱管家，吴将军，君王，你怎么？先生呢？老爷他，王爷，你来晚了。老爷，不可能，王爷，不可能，王爷。书房起火的时候，府上人都睡了，值夜人懈怠，没能及时发现。发现的时候已经晚了。王爷，你还是不要看了。老爷他已经面目全非了，他一定不想这样和你相见啊，王爷。我来薛府见先生，从不需要任何人同传，你忘了吗？小人不敢忘。我不信他会就这么死了。楚楚，王爷，我想知道先生临终前都经历了什么，还有他还有什么话留在世上。好，王爷，你。老爷呀，老爷，老爷啊，老爷，老爷。
静怡，你看，这个门栓断的样子，肯定是从外面被人撞开的。你确定吗？我撞的门比你跳的窗户都多，能看错吗？那就是说，薛尚书一直到被烟呛晕都没能走出火场。吴清，来。王爷，别看了。我不信他会这么不小心。先生从来不是一个粗心大意的人，外面失火了，他不会没有察觉，竟让自己活活烧死在这里面。如果真是这样，一定是有什么原因。你怀疑他是被害的？我刚一回京，先生就遇事身亡，怎么会有这么巧合的事情？但我们是秘密回来的，知道我们回京的只有我爹和吴江。什么人会在这个时候杀薛尚书？又为什么要杀薛尚书？你冷静点。我知道这很难接受，但王爷，这兴许就是个意外。这火不是从一处烧起来的，屋外有火源，屋内也有一处。你们看这柱子，乍一看全是黑的，但细细看下来，烟熏痕迹深浅不一，呈树杈状。还真是啊。这是寻找点状火源的依据。颜色最深，烧得最厉害的这处就是起火源。应该就是这盆子，助燃物就是放在这盆子里。这场火一定不是意外。王爷，此人既然在屋外已经放火了，为什么还要费这么大的劲跑到屋里来，再放一个火源遮盖这件事情呢？书房里这把火，应该是为了确保此处能够烧得足够充分，以尽可能焚毁更多的东西，以及……王爷，你快来！王爷，楚楚，王爷，不是薛先生。什么？他不是薛先生。楚楚，你与先生只有几面之缘，但我真确定不是他。能。虽然这个人的身形和薛先生很相似，但是从牙齿就能看出来，这个人最多也就只有20出头的年纪，他绝对不是薛先生。而且他全身皮肉蜷缩，不流脓水也没起泡，他的颈部有明显被扼过的痕迹，舌骨也断了。他不是被火烧死的，他是被活活掐死以后才被火焚烧的。这怎么可能？他不是老爷，怎么会在老爷房里？那老爷去哪儿了？他又是谁啊？兵部进出的令牌，怎么会在你身上？是老爷每日怕忘带了，总是一回府就交给我，让我收着。出门前我再交给老爷的。奇怪，这里怎么会有这个呢？怎么了？王爷，你看这个，这里有蛇面门。蛇面门？蛇面门是什么？王爷，你闻闻看。有些香味。对，
这种草药在花开的季节，全株都会散发出这种香气，人闻到会感觉神清气爽，蛇闻到就会躲得远远的。这种草药不仅能驱蛇，还能解蛇毒，比半边莲一类的解蛇毒的草药都要好用得多。可是，长安城中的人家院子里很少有蛇出现，薛先生为什么要种这种草药呢？不只是这里，那边还有那边，这院子好几处地方都种了蛇面门，我猜其他院子里肯定也种的有。可是如此，是老爷让种的，小人也不知道这是什么草啊。这就奇怪了，没听过薛先生如此怕蛇呀。王爷，薛先生是不是在西南住过啊？为什么这么问？西南的人家不管怕不怕蛇，都会在屋前、屋后还有牲口棚附近种上几株蛇面门，因为周围的人家都有种。如果谁家不种，蛇就会往谁家钻。我家种的有，关岭县县衙后院种的也有，只是它们长得太像野草了，而且一般都种在墙根下不起眼的地方。王爷，你没有注意过它们吧？哦，也就是说，就算楚楚你定居在长安，知道长安城里面没有蛇，你也会种这个蛇面门。是，我从小就看着家家户户都种着这个，看到它就知道蛇不会来了。如果有一天在常住的地方看不到的话，尤其是在西南蛇虫泛滥的时节，就算知道长安城不会有蛇，也会觉得心里不踏实。可是，薛先生是长安本地人啊。薛管家，你听说过薛尚书在西南常住过吗？没听说过。武将，王爷，你送楚楚回三法司。是。锦衣，跟我走。什么人？三法司办事，请。王爷，你到底在这里找什么呀？王爷，王爷，真的是他。谁？什么真的是他？谁呀？这是兵部的呈奏文书吧？黔州逆党试图夺营，这是之前节度使军中发生的事。怎么了？军报从军中送入长安，依规定要先送至兵部，由他拟出文书，再与军报一同呈递圣上阅览。没错，文书在此，军报呢？军报。之前我特意叮嘱过冷将军严锁消息，此次军报务必由我兄长亲自呈送入京。现在兄长和军报都还在路上，那薛尚书怎么可能提前知道？没有军报，除了我们如此熟悉内情的，就只有那位所谓的昌王了。所以他提前写下了这么一份文书留在兵部，是为了做两手准备。岂是夺营事关重大，赵杰必与他事先有所约定。由夺营之日往后算10日，便是加急军报最晚抵京的日子，也就正好是在今天。若赵杰胜，
今日兵部便不会收到军报，他就借此脱去薛有成的身份，正是借昌王之名举旗造反。若赵杰败了呢？一旦赵杰失败，冷将军必会发军报给兵部。所以这军报就成了示警信号。他事先准备好了需仔细拟对的繁琐文书，万一收到军报便迅速上呈文书，引朝中动乱，为自己争取更多的周旋和逃脱的时间。今日便是本王涅槃重生，堂堂正正做回昌王之日。11载，我忍辱负重，步步为营，在荣辉楼买凶，利用秦鸾的人帮我铲除挡在大业之路上的绊脚石。神不知鬼不觉的安插可用之人，筹谋至尽。他利用武技杀了严明。我听安郡王说，你杀严明只是为了偷个东西。想借我之口，利用严明死因，掀起昌王在世的舆论，而后借昌王之事举兵，割西南，逼长安，谋朝篡位。只是没想到萧金鱼竟查出了私铸铜钱，要是再容本王一些时日，假铸钱充分散入民间，当今朝廷威信尽失，民心便皆可为我所用。除掉户部主事刘越，掩盖他在黔州铸钱之事，杀死黔州剑奏使卢传生，断了黔州与朝廷的联系，还有巡查西南的兵部尚书冯介，谢陛下赏赐。既拦截了冷佩山病重的消息，又得以接管兵部尚书之位。身为兵部尚书，把握各方动向，悄无声息便可推进军中计划，一切本王都安排得妥妥当当。谁知那萧锦瑜身边冒出个女仵作，查出冯介等人死亡的真相，被萧锦瑜顺藤摸瓜，一路查到黔州。臣真正担忧的是，那位花钱买刘越、卢传生和冯介性命的买主。兵、钱、消息三者一场，皆获于西南一处。臣斗胆推测，这买家所图甚大，恐危及大唐西南安定。就该让他们永远消失在黔州。他知道秦鸾会派人截杀我们，就想坐收渔利。但是天为人愿，萧锦离的出现让你暂时逃过一劫。得知我活着进入黔州，他便找借口巡查西南。臣想去黔州，还有一事。冯尚书此前巡查西南时的纪要，有一卷遗失了。若真是不慎遗失也倒罢了，可若是有人存心不想让朕看到这卷巡查纪要，那是谁呢？他引圣上忌惮冷佩山，借机请命来黔州，为他的阴谋诡计护航。李刺史手上伤口的形状和尺寸，和这些工具完全吻合。制作钱贩，果然是你！那个不中用的李章，杀萧锦瑜又失手，竟然还栽在女仵作手上，乱臣贼子！若非李章伤了脑子，神志不清，我早该猜到是他。左卿，我在西南早已做好万全准备。冷佩山中单杀之毒已久，李章借黔州军为掩护，争练军事。吾趁下胡切花毒，谋害将士，扰乱军心，召集借机夺营，再以昌王之名收西南兵权，助我成就大业。眼下他不知西南失败，在他看来，一切都在他计划之内。今夜他诈死脱身，并非仓皇出逃，而是按他的计划，
去为下一步行动做准备了。我还有一个重要的筹码，许如归。他用苦肉计劫走许如归，又知道了我父亲遗书里的秘密，刚好捏住了秦鸾的命门，胁迫秦鸾与他勾结成奸。长王殿下，愿与你联手共诛暴君。只是没想到这许如归，竟是我自己亲手送给他的。王爷，你下一步打算怎么办？我不知道。师傅，坏了！这安郡王和景逸去了兵部。萧剑玉活着回来了。周汉这个废物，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过来，你现在马上去，把之前交代你的事都给我做实了。上次李太医开的那个方子是真管用啊！是啊。哎，今儿不是张太医轮值吗？这屋中怎么没亮灯啊？刚才咱们过去的时候，好像还亮着呢吧？哎，这门怎么没关严呢？别是张太医年纪大了，出什么事儿吧？张太医，张太医，您在屋里吗？张太医，啊，张太医，哎，快救人呐！吴将军，我听说王爷回来了，我给他做了点吃的。回去吧，楚姑娘。王爷回来一直就在3、4阁待着，他吩咐我在这儿守着，谁也不让打扰。可王爷今天赶路，一点东西都没有吃啊！晚上再不吃，他身体会吃不消的。吴将军，我就是想看看他，我把吃的送了就走，绝对不惹他生气。楚姑娘，回去吧。我刚进去，还没到门口就被王爷撵出来了。听我一句劝啊，等王爷一会儿忙完，我一定知会姑娘。可是，就让楚姑娘进去吧，不然楚姑娘也不会安心休息的。谢谢吴将军。出去！王爷，王爷，我刚才给你炖了点汤，你要不喝一点再忙吧？汤我会喝，不早了，去睡吧。若你走进我余生时光，王爷，你这一路昼夜兼程赶回来，几乎就没怎么睡觉，又总是胃疼，东西也吃不下，人都瘦了一圈了。先生若只是要给圣上一个交代，我可将这许如归交托于先生。许如归。
这些都是经我手办过的案子。从前每遇到难处的时候，我就会把它们拿出来看看，看看这些已经安心入土的冤魂，再想想还等着我给他们一个真相的苦主，再大的难处都不算什么。可我如今只觉得无颜面对他们。楚楚，我的先生薛汝成，他就是在长安买凶杀官，杀害严明，掀起昌王舆论，在黔州私铸铜钱，豢养私兵，囤积兵马粮饷，蓄意夺节度使兵营的逆党魁首。我呢，从长安查到黔州，又从黔州查回长安，兜了一圈，查来查去，这个人竟一直在我眼前，我却像个瞎子一样。这不能怪你。怎么不怪我？他去黔州为他的大业清扫障碍，我却把私铸铜钱案的内情对他和盘托出，还把许如归亲手交到了他手上，送给他一个与秦鸾构借成奸的筹码。大唐怎么有如此愚蠢的刑狱官？如此愚蠢的人，怎么执掌三司？不是这样的，王爷，你只是一个大唐的刑狱官而已，你又不是神仙，怎么可能在什么线索都没有的时候就知道一切呢？换作是别人，谁能把这些什么都不沾边的案子全都连在一起呢？要不是你冒着生命危险一路追查，那冷将军的军队早已经被他们夺下了。是你为大唐西南的百姓挡下了一场灾难。虽然他们现在逃了，可我们还有机会把他们抓回来，还有机会阻止他在长安的阴谋。你是大唐最厉害的刑狱官，我没有你说的那样好。我自小便体弱多病，偏生性子要强，总把自己逼到极处。是他教会我量力而为，方能长久。我初学刑狱之事，是瞒着母亲，母亲只希望我一生安稳。若非他替我劝说母亲，我根本当不上这刑狱官。我入朝之后，也不懂那些台面上的人情世故，时而惹得同僚怨怼，触怒圣上。也是他总是替我兜着，为我周旋。我实在想不通，若他从一开始便筹谋此事，那他这么多年来如此的教我、护着我，又算什么？这逆党魁首，我做了无数的推想，我算了无数的人，我谁都算到了，唯独算不到他。他一直这样帮你，也许就是因为他知道，就算他不帮你，你也会成为现在的你。他是你的先生，
你敬重他是应该的，是他辜负了你的敬重，是他对不起你。任岁月风霜，从前他护着你，却把你护成这个样子。往后我护着你，牵着手不放，命运的吻就刻在手掌。若你走进我余生时光，相守相望如王爷，你一向都是最公平的，那你能不能对自己也公平一点呢？做了坏事的人是他，该受罚的也应该是他。可你为什么总把自己关起来责备自己呢？这样只会让他更得意。你说的对，我应该将他绳之以法，让他受到应有的惩罚，而不是一直责备自己，让真正关心我的人为我担心。我今日最后叫他一声先生，从今以后，我与他官非两道，无论他藏身何处，我必请他归安。无论你做什么，无论还有什么难事，我都陪着你。你再不许把自己一个人关起来了。记住了。吹不散，剪不断，没遇见是对你的想念。月光寒，天色晚，尘世间冷暖，唯有你身边，拥抱让我眷恋。闭上眼，又相见，在耳边拂过你的发线。岁月长，情意间，人世间遗憾，没有你相伴，多远都走不散。你笑这一秒，借我一生来守好，只为你牵挂着此生未预料。人为了，情为了，终于为了你落脚，能借我一生来依靠。远方的此生